没事。有的不行。马上你了，你看到没？是吧？你看到没？你那个长枪呢，有这个短枪这么有力呢，就是倒过来就好了，好得多了。那个你给他往上抬了，往上走了，动啥不够摔？那个不用动的，那个不用动。他那个顶上了啊，对，收回来，给他再蹬开一点。他那个修起来，我这个这个就好了。你看，这个就动，看到没有？你看到没有？2把枪顶上来一把。是啊，2把枪就顶不到1把枪。那可能顶弯了，那个弯了。行了，那放线。那已经有线弯了。打工前就这样，打工前就这样。可以了。